弟男友整夜连麦睡觉。第二天，他语带调侃：“宝宝，你睡觉居然打呼噜，像只小猪，真可爱。”我下意识否认。男友放出证据，我可是录音了，你听。手机里不断传出呼噜声，冷汗席卷后背。住了10年宿舍，我比谁都清楚，我睡觉根本不会打呼。那这个呼噜声又是哪来的？01。为了和男友连麦更有陪伴感，我特地买了3D 立体环绕声效的耳机。此刻，那道粗重浑浊的呼噜声正透过极致逼真的音效不断传出，仿佛就贴在我的耳边，逼真到让我浑身泛起一层鸡皮疙瘩。一瞬间，我产生一种错觉，我不是在听录音，而是真有一个人正侧躺在我身边，潮热的呼吸打在我的耳边。我打了个寒战。宝宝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察觉到我长久的沉默，男友连忙道歉，我错了，宝宝，我不是故意录音的，我只是觉得宝宝打呼噜很可爱，不是嘲笑你，我自己睡觉也打呼。我声音颤抖，可我平时根本不打呼，从初一就开始住校，住了10几年宿舍，我要是真的像录音里那样呼噜这么大，早被室友打成沙包了。可如果不是我，还会有谁？总不能是有人趁我睡着了，躺到了我身边打呼噜吧？男友赶忙安慰，宝宝，你是不是最近累到了？我听说有时候身体太疲惫也会打呼，最近加班多，压力太大，不然我也不会和男友连麦睡觉，可能真是我最近太累了吧。我强行压下心底翻涌的不安，手指颤抖着点开门口监控后台。我是独居，为了人身安全，搬过来之后就在家门口装了监控，如果真的有人潜入，一定会留下痕迹。我打了个寒战，还好我将监控从头拉到尾，除了我自己，再没有其他人进来过。02。那个震天响的呼噜真是我自己打的。我面露好然，宝宝，我们今晚还连麦睡觉吗？看出我的不自在，男友主动问。和男友连麦后，睡眠质量好了很多，沾枕头就睡。最近工作压力太大，我已经很久没睡这么香过了。我别扭的小声询问，宝贝，你不会嫌弃我打呼噜吧？男友在那头爽朗一笑，怎么会，宝宝打呼噜也很可爱，像只小猪哼唧哼唧。我勉强扯出笑意。03。或许是心里不安，这一晚我睡得并不踏实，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，隐隐约约，我仿佛真的看到有个黑影突然出现在我床边，他站在床边一动不动。我努力想睁开眼，想尖叫，想挣扎，可身体却动弹不得。下一秒，黑影弯腰掀开被子，冰冷的躯体紧贴着我躺下，一只手臂僵硬地环在我的腰上，耳边立刻响起和录音里一模一样的粗重呼噜声，潮湿黏腻的呼吸扫过我的后颈。呵呵呵，刺耳的呼噜声猛地响起，我猛地睁开眼，从床上弹坐起来。窗外已经天光大亮，晨光穿透窗帘铺满床单，身旁空空如也，床铺平整，没有任何躺过的凹陷痕迹。意识到自己在做梦，我松了口气，这梦也太真实了吧。现在想想，我总感觉脖梗还有那种黏腻的触感。我看了眼手机，已经快到我起床的点了，和男友的语音通话也早就断掉，平复好剧烈跳动的心脏。我给男友发了消息，早啊，宝贝，我起床了。男友好像一直蹲在手机旁，消息发出后，我看着屏幕上方不断出现对方正在输入的字样。怎么了？消息还没发出去，男友的语音通话就打了过来，声音沙哑紧绷。宝宝，你起床了吗？刚醒，你刚刚想说什么？怪怪的。没事。对了，我给你点了份早餐。骑手说找不到地方，宝宝，你能不能下去接一下？你不是知道我从来不吃早餐的吗？我有些奇怪，离我平时出门的点只有半小时了，还要洗漱收拾东西，我不是很想出去。宝贝，让骑手问下保安吧，我这儿挺好找的啊，我待会来不及上班了。一句正常的拒绝，男皮却突然在电话那头发了火。电话那头的声音骤然拔高，刻薄又暴躁，你怎么这么自私？人家外卖小哥挣点钱不容易，要是超时这钱你出吗？我也有些恼火，那是他的问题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我上班还要超时了呢，所以你是在怪我吗？我好心给你点早餐还有错了？我不是这个，你现在立刻下去拿外卖，不然我们就分手。男友的声音冷酷而漠然。我僵在原地。和男友大学时就在一起，毕业后即使我们因为工作原因分隔两地，可感情一向很好。我从没想到男友会因为这一件小事和我说分手。明明前一晚我们还在甜言蜜语，胸膛剧烈起伏，我强压委屈质问秦玉，你是不是早就想分手了？故意借题发挥。那边沉默2秒，你先下来把外卖拿了，我之后和你说。行，我倒要看看你有什么好说的。我砰地关上门，怒气冲冲下了楼。我下来了，骑手人呢？男友却一改刚才的冷酷，语气带着焦急，宝宝，你现在立刻去保安室，我马上报警。报警做什么？我有些茫然。我现在来不及和你解释，你快去保安室，或者人多的地方。抱歉宝宝，我让你出来只是担心那个人还在你房间里，我怕他察觉不对伤害你。你说什么？轰的一声，寒意顺着脊椎直冲头顶，我双腿瞬间发软，下意识回头望向自家楼栋的单元门，楼道阴暗的拐角仿佛真的有那么一道阴冷的视线。我拔腿朝安保室跑去，一路上男友不断安慰我，宝宝，你别害怕，我已经报警了，警察马上就到，我也买了车票，现在正在往你那儿赶。所以我房间里真的进了人吗？你怎么知道的？电话那头陷入漫长的死寂。昨晚我们连麦睡觉，凌晨3点多的时候我失眠了，我听到你那边有男人说话的声音，他说的是宝宝你好香啊。他顿了顿，同时我也听到一道很轻的呼吸声。是你的，宝宝，你睡着的时候不打呼噜对吗？当我听到那个男人的说话声的同时，呼噜声消失了，所以明明是白天，我却惊出一身冷汗。所以
根本不是我工作太累，而是那道呼噜声一直都是属于另一个人。那个人躲在了我家，并趁我睡着后与我同床共枕。04，警察来得很快，在警员的陪同下，我再次回到了出租房。房间依然是我离开前熟悉的模样，可我却莫名觉得有一股寒意。我站在门外，脑海里不断搜索着曾经出现在我身边的可疑人物，快递员、物业工作人员、邻居。可任我想破了脑袋，也想不出到底会是谁盯上了我。经过警方的一番排查，门锁无撬动痕迹，窗户锁扣完好，床底、衣柜各类死角全部翻查一遍，积灰完整，没有任何人藏匿逗留的痕迹。而我自己安装的门口监控也只拍到我这一周只有我一人出入。我住在15楼，窗户安装了防盗窗，也排除了对方是翻墙进入。各种证据都显示，我的房间里从未有第二个人出现。男友在电话那边抓狂，那怎么解释那段录音？还有我听到的说话声，一定是有人进来了，你们没有发现？其中一个警员脸色有些不好，他正色道：“我们已经仔细排查了所有角落。至于你听到的说话声，老旧小区隔墙传音本来就很明显，并不能说明什么。”做完笔录，警察叮嘱我更换门锁，睡觉时关好门窗就离开了。宝宝，我真的听到了，你要相信我。男友声音有些焦急，你现在不要一个人待着，我很快就能到。我抬头看了一眼手机上的时间，已经快9点了。今天上午还有一个重要会议，如果无故缺席，主管绝对不会轻易放过我。更何况出去住酒店也不现实，大城市的房租本来就贵，当出租房是押3付1，我要是提前退租，不仅押金拿不回来，还要出这段时间的酒店钱。给房东发去消息，得到肯定的答复，我彻底死了心。对我和男友这种刚毕业没2年的牛马来说，卡里没钱比家里有鬼更可怕。这样宝贝，我先去上班，等你到了，我们在一起把房间仔细检查一下好吗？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，男友答应了。那你答应我，今天不要单独行动。好，到了公司给我发消息。好，下了班我去接你。好，听着他一遍又一遍的叮嘱，我鼻尖微微发酸。挂断电话，简单收拾一下，准备换衣服出门。可走到床边，我动作忽然顿住，我的枕头歪了。其实只是一点很细微的角度，如果是平时，我根本不会注意到。可此刻，我盯着那只枕头，心脏一点点提了起来。或许是警察刚才检查时碰到的，我这样安慰自己，手不受控制地伸了过去。下一秒，呼吸猛地卡在喉咙里，枕头下面静静躺着一根头发，黑色的，很短粗硬。我是长发，还染过栗色，根本不可能是属于我的。我浑身的血液瞬间凉了下来。监控显示，这一周没有除我之外的人进出过这间房子，而3天前我才换过床单。那这根头发又是从哪里来的？就在这时，咚咚咚，05，敲门声突然响起，我吓得手一抖。谁？我的声音抖得不像话。门外安静了1秒，随后传来一道熟悉的男声：“李小姐，是我，是房东周瑞。”我紧绷的神经稍稍松了一点，却还是没有立刻开门。有什么事吗？我刚才听物业说你这边报了警。房东的声音隔着门板传来，带着几分关切。我正好在附近，就过来看看。你没事吧？我攥着那根短发，掌心全是冷汗。没事，就是一点误会，没事就好。房东叹了口气，你一个女孩子独居，出点什么事确实吓人。要不我帮你看看门锁？这房子虽然旧了点，但门锁都是用的最好的，按理说不该有问题。他轻叹了口气，语气里也满是疑惑。我犹豫片刻，还是打开了门。房东站在门口，手里拎着一袋水果。吓坏了吧？他把水果递给我。我听物业说警察都来了，还以为出了什么大事。我勉强笑了笑，麻烦你跑一趟。不麻烦。他摆摆手，你住在我这儿，真出了事我也有责任。他说着低头看了眼门锁，弯腰仔细检查起来。我站在旁边，手指还死死攥着那根短发，犹豫了几秒，我到底还是没拿出来。警察都说没有人进来过，一根头发而已，也许是男友上次留宿掉的，也许是警察检查时带进来的。我现在如果拿着它大惊小怪，只会显得自己疑神疑鬼。房东检查完门锁，又看了看门框，没问题，锁芯好好的，也没有被撬过的痕迹。他直起身，语气放缓，不过你要是不放心，我明天可以找师傅过来，再给你加1道安全链。我心里一动，可以吗？当然。他笑了笑，你一个人在外面工作也不容易，能安心点就安心点。房东人一直不错，当初我看房时，他知道我是刚毕业没多久，还主动把房租给我便宜了200。每次家里水电出问题，他也都回得很快。这样一个人，只是听说我报警后过来关心一下而已。我不该把所有靠近我的人都当成坏人，况且房东是一头卷发，他更加不可能是那根头发的主人。谢谢你啊。客气什么？房东温和地笑了笑。小姑娘一个人在外也不容易，等找到师傅了，我给你发消息。我点点头。他离开后，我重新回到卧室，那根短发还躺在我的掌心。半晌，最后还是找了张纸巾包了起来。走到门口时，我又回头看了一眼卧室，阳光透过窗帘洒在床上，被子凌乱地铺着，和往常没有任何区别。可我却忽然觉得，那张床上像是还残留着另一个人的温度。我用力甩了甩头，不敢再多想，锁好门，快步朝电梯走去。电梯门缓缓合上的那一刻，我没有注意到，走廊尽头那一扇禁闭的房门后，一双眼睛正透过猫眼，静静注视着我离开的背影。05，中午午休时间，男友给我发了消息，他语气有些不好意思，宝宝，我已经到了。刚才我把房间都检查了一遍，确实没有进人的痕迹，可能真是我听错了。
听到男友这样说，我悬着的心也放了下来。我回复了一个委屈巴巴的小猫表情，你吓死我了。对不起吗，宝宝，是我听错了。男友笑了笑，不过，宝宝，你一个女生独居确实也很危险，你要不要辞职到我这边来？你都不知道我今天真的要吓死了。我们离得这么远，万一你出点什么事，我都不能及时赶过来。异地几年，男友不止一次提到过这件事，可由于专业限制，我的专业在这座城市的发展是最好的。何况我现在正在上升期，一旦辞职，一切就要重新开始。见我不说话，男友连忙转换了话题，对不起宝宝，我就是随口一说。那为了补偿你，我决定今晚就不走了。他说的理所当然，我们都1个月没见了，我请了几天假，陪你住几天。我点点头，心里明白他是怕我害怕。谢谢你啊，宝贝。他轻笑一声，有些不满，就嘴上说谢谢啊。那等晚上回来，他压低了声音，耳尖微微泛红，我笑骂了一句。06，刚走出公司，就看到男友站在路边，看到我的瞬间，他快步走过来，一把将我抱进怀里。我来了，熟悉的体温包裹着我，紧绷了一天的神经终于松弛下来。回到家，屋里竟飘着饭菜的香味，我有些惊讶，你什么时候做的？你猜？男友弯了弯眼睛，得意地扬起下巴，厨房还在炖汤，应该快好了，我去端。他端着砂锅从厨房走出，热气氤氲，将他的眉眼都熏得温柔了几分。我鼻尖一酸，忍不住从背后抱住他寝欲。你怎么这么好啊？将最后一个菜端上桌，男友一把将我抱了起来。他挑眉，这就感动了。他低头看着我，眼底满是笑意。那先吃个餐前甜品，开胃。话音刚落，他便低头吻了上来。我伸手环住他的脖子，轻轻踮起脚尖。他的吻一如既往温柔，唇齿相依间，我甚至忘了昨天发生的一切。漫长的一吻结束，我缓缓睁开眼，下一秒呼吸骤然停住。男友的身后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多了一个人，那是一个陌生男人。就现在距离男友不到半步的距离，惨白的脸几乎贴在男友肩后，一双漆黑的眼珠正越过男友的肩膀，直勾勾地盯着我。我们的视线在空气中猛然撞上，他缓缓咧开嘴角，笑容越来越大，几乎裂到了耳根。下一瞬间，那张惨白的脸毫无征兆地猛然朝我扑了过来。07啊！我尖叫出声，下意识一把将男友狠狠拽向一旁。几乎是同时，那道黑影已经扑到眼前。小心！男友反应极快，一把将我护到身后，抬脚狠狠踹向男人胸口。砰！男人踉跄后退2步，后背重重撞在餐桌上，碗筷稀里哗啦摔了一地，滚烫的汤汁洒得到处都是。他却像感觉不到疼一样，喉咙里发出一阵含糊不清的闷哼，再次朝我扑来。滚开！男友怒吼一声，迎面扑了上去，两个人瞬间扭打成一团。客厅狭小，桌椅不断被撞翻，玻璃杯碎裂的声音接连响起。男人力气大得惊人，双眼死死盯着我，哪怕被男友死死抱住腰，仍拼命伸着手朝我抓来。呵呵，他嘴里反复念叨着什么，声音含糊而沙哑。男友死死勒住他的脖子，额头青筋暴起。快报警！我这才猛地回过神，颤抖着掏出手机拨通了报警电话，而后我又拨打了安保室的电话，让他们快点过来。宝宝，你快走！男人力气出乎意料的大，男友显然快支撑不住了。我环顾四周，搜索有什么能用的东西。男友只是一个文弱的社畜，我要是现在走了，恐怕再见到他就是在殡仪馆了。有了！我抄起柜子上的陶瓷，对着他的头狠狠砸了下去。男人怒吼一声，他恶狠狠地看了我一眼，转身冲向门口。别跑！男友还想去追，等他冲到门外，楼道里早已空无一人，只剩下一串急促的脚步声不断向楼上延伸。08，我和男友四目相对，都从彼此眼中看到了劫后余生的后怕。下一秒，他身体晃了晃，整个人跌坐在地上。我这才发现他手臂、肩膀满是抓痕，右臂还在不停往外渗血。刚才搏斗时被男人咬出的牙印已经泛起血丝。秦玉，我扑过去扶住他，声音都在发抖。他却强撑着笑了笑，伸手擦掉我脸上的眼泪。哭什么？我这不是没事吗？话音刚落，楼下安保和警察几乎同时赶到，医护人员很快将男友送往医院，我则跟着民警回了派出所做笔录。直到凌晨，我才拖着疲惫的身体赶到医院。男友右臂缝了6针，肩膀软组织挫伤，医生说幸好送医及时，没有伤到神经。我鼻子一酸，再也忍不住，扑进他怀里哭了起来。对不起，都是因为是我太大意了。如果我一开始就坚定地相信男友，或者干脆搬出去，也不会发生这种事。他轻轻拍着我的后背，傻瓜，保护女朋友不是应该的吗？男友低下头，声音有些沙哑，是我没用。我知道你不是不相信我，你只是想省钱。我哭得更厉害了。第二天下午，负责案件的民警来到病房，嫌疑人已经抓到了。听到这句话，我悬着的心终于落了下来。民警将调查结果告诉了我们，那个男人就住在我们楼上。根据监控显示，男人是昨天下午6点从正门进入我家。正门？他哪来的钥匙？男友不解。楼上。我猛然想到，有段时间我总是忘记带钥匙，开了几次锁后，我的钱包实在撑不住，干脆我就把钥匙藏在了春联里。那天我照常去拿钥匙开门，却怎么也找不到。本来都想开锁了，一个老太太从楼上下来，说捡到了我的钥匙。听完我的叙述，警官点点头。那个老太太就是嫌疑人的母亲，而嫌疑人趁机另配了一把钥匙。警方在他的身上搜出了那把配好的钥匙，还找到了不少偷拍的照片，以及记录我上下班时间的笔记本。听到这里，我浑身冰凉。难道男友没有听错？
那晚真的是他进入了我的房间，可为什么监控什么都没有拍到呢？09，警方离开后没多久，病房门忽然被人推开，一个头发凌乱、神情憔悴的老太太闯了进来。她一见到我，竟扑通一声跪了下去。姑娘，我求求你，求你撤案吧，我儿子他承受不住啊！我愣住了，我一眼就认出他就是当初还我钥匙的人，也是那个变态的母亲。还没等我开口，他已经哭得上气不接下气。我儿子不是故意的，他就是生病了，他什么都不懂，他从小就这样，他真的不是坏人。病房里的空气一下子安静下来，我冷冷地看着他。男友身上的伤不是作假，更何况如果不是男友谨慎留宿，我又会是什么下场？他拿着配好的钥匙闯进我家，偷拍我，趁我睡觉躺在我床上，还把我男朋友打成这样。你告诉我，这叫什么都不懂？女人脸上的表情僵了一瞬，紧接着她像是突然变了个人，眼里的哀求消失得干干净净，取而代之的是怨毒。你放屁！我儿子每天都老老实实待在家里，还躺你床上，你想的可真美。他猛地站起身，伸手指着我，声音尖锐的刺耳。再说了，要不是你一天到晚穿得花枝招展，故意勾引我儿子，怎么会看上你？你一个小姑娘，天天打扮得妖里妖气，不就是故意勾引男人吗？就算他拍了你几张照片，那他不过是喜欢你，想看看你，你至于把事情闹这么大吗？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男友脸色瞬间沉了下来，滚出去！女人却越骂越激动，都是你这个狐狸精！我告诉你，你要是不撤诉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男友猛地掀开被子站了起来，滚！这一声怒喝，整个病房都安静了。就在这时，2名巡逻保安闻声赶来，立刻将不断叫骂的女人架出了病房。她被拖走时，嘴里还不停歇地嘶喊着：我儿子每天晚上都乖乖待在家里，他就算出门也是上半夜，下半夜他哪也没去过。你们冤枉人，会遭报应的！病房门砰的一声关上，世界终于恢复安静。男友揽住我，别听他胡说，那就是个疯婆子，不是他儿子还能有谁？秦玉，那天晚上你听到那个男人说话的声音是几点？男友想了想，应该是凌晨3点多。凌晨3点多，我心里升起一股寒意。如果那个老太太说的是真的，他儿子晚上一直在家，那躺在我身边的人又会是谁？男友却笑了，宝宝你太天真了，那种人的话怎么能信？他握住我的手，语气满是后怕，宝宝，要不你还是搬我那边去吧，你一个人住真的太危险了。我安抚地拍拍他的手，忽然我想到那根头发，连忙将它找出来提交给警方。如果那根头发是那个男人的，就说明一直以为进入我家的人就是他。可如果不是，虽然早有心理准备，可我还是低估了那个疯女人。小区业主群里忽然出现了一长串的聊天记录，还有我各种角度的照片。1503的李素哥，你要不要脸啊？大家给我评评理啊！大家都是邻居，我儿子就是去他家串个门，结果撞见他在屋里干那些见不得人的勾当。他怕事情败露，就让那个奸夫把我儿子打了一顿，还恶人先告状报警抓我儿子。天可怜的，我儿子还是个孩子啊，现在吓坏了话都说不出。他倒好，什么脏污烂的事都往我儿子头上扣啊！他一边哭一边添油加醋，各种不堪入耳的话全用在了我身上。群里顿时炸开了锅，有人信了，也有人质疑。尽管我第一时间就报了警，可谣言这种东西一旦传开，谁还管它是真的还是假的呢？我每天出门都能感觉到有人在背后指指点点，甚至连男友的公司都接到了匿名举报电话，说他涉嫌嫖娼。真正让我崩溃的是2天后的下午，男友出院，我们刚从医院回来，一走进家门，一股令人作呕的恶臭扑面而来，门口、墙壁、地垫全都被泼满了粪水，黄色污秽顺着门板缓缓往下流，腥臭味熏的人几乎睁不开眼。物业调取监控后，很快拍到了老太太上午拎着水桶上楼的画面。面对物业和警察，她却理直气壮，我又没打人，就是区晦气。你们不觉得自从那个女人搬进来后，整栋楼都有一股味吗？我区味。那一刻，我忽然觉得很累。我开始后悔，在第一次报警时，我就应该搬出去。为什么要为了那几千块钱押金，把自己和男友的人身安全弃之不顾？现在就连我和男友的工作都受到了影响。男友握着我的手，沉默了很久。搬家吧。我点了点头。好。11。房东一向是个好心人，知道事情经过后，也没有为难我，很爽快地同意提前解约。不过李小姐，这算是你毁约，押金我没办法退给你，几千块也不是小数目，你也不容易，现在房子可不好找，要不就忍忍算了，我1个月给你便宜1000，你看怎么样？我有些心动，可想到那个老太太，只能苦笑拒绝。我甚至已经开始联系搬家公司，可谁也没想到，就在我和房东谈妥搬家的第2天，小区里出事了。12。那天清晨，楼道里忽然传来一阵尖叫，有人大喊：快来人！有人摔下去了。等警察赶到时，老太太正倒在1楼楼梯口一动不动。经调查，她凌晨独自下楼时踩空，从楼梯滚落，因伤势过重，经抢救无效死亡。而就在同一天，另一条消息也传了出来，老太太的儿子被警方正式批准逮捕。虽然那根头发由于脱离毛囊时间太久，检不出有效的 DNA， 不过警方经过进一步调查，确认其存在非法配钥匙入室、偷拍他人隐私，并在我家中对男友实施故意伤害等行为。案件依法进入刑事程序。不过由于男人长期患有精神疾病，将在案件审理后移交给精神病院。由于性质恶劣，以后他都别想出来了。听到这个消息时，我没有任何大仇得报的快感，
只是长长的舒了一口气，压在胸口许久的那块石头终于落了地。我以为这场噩梦终于结束了。13，男友的伤也逐渐恢复，假期结束，他也该回去上班了。临走前，他站在门口一遍遍检查门锁，晚上记得反锁。知道了。有人敲门不要开。知道了，秦玉。我笑着推了推他，你现在怎么越来越像我妈了？他无奈地叹了口气，伸手揉乱我的头发。还不是某个人胆子太大，出了这么大的事还坚持不搬出去。宝宝，你真的不想辞职搬到我的城市吗？男友叹了口气。我有些心虚地低下头，其实我也不想继续住在这里，可房东人不错，而且他答应一个月给我便宜1000块，对于现在的我来说也不是一笔小数目。更重要的是，那个男人已经被抓了，老太太也死了，我也换了新的门锁，所有的危险都已经结束了。14，男友离开后，生活逐渐恢复了原来的轨迹，白天上班，晚上回家。虽然偶尔经过楼梯口时，我还是会想起那个男人的脸，可时间久了，那种恐惧也慢慢淡了下来。直到这天晚上，我照常和男友连麦睡觉。凌晨3点，窗外突然下起了雨，雨点密密麻麻地砸在玻璃上，发出细碎又持续的声响。我迷迷糊糊地睁开眼，不知道什么时候，手机里的通话已经断掉了，屏幕按在那里。我揉了揉眼睛，刚想重新拨给男友，余光却突然扫到了卧室门，我的动作瞬间僵住。卧室门开了一道缝，明明睡觉前我记得自己已经关好了，那条黑漆漆的缝隙就像一只眼睛静静地望着我。我的心跳一点点加快，难道有人进来了？这个念头刚冒出来，我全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。我不敢开灯，不敢下床，更不敢发出一点声音。我死死盯着那道门缝。几秒后，客厅方向传来一声极轻的响动，咔，像是什么东西被碰倒了。我捂住嘴，努力控制自己不要尖叫。有人，客厅里真的有人，可他为什么没有进来？是在等我醒吗？还是……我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现在冲出去只会和那个人正面碰上。我慢慢掀开被子，赤脚踩在地板上。我绕过卧室门，小心走进了旁边的卫生间。关门，反锁，整个动作一气呵成，直到门锁扣上的那一刻，我才终于敢大口呼吸，手抖得几乎握不住手机。我第一时间拨通了报警电话，挂断后，我立刻给男友发去了视频请求。电话接通的瞬间，看到他的脸，我眼泪差点掉下来。宝宝，男友明显还没睡醒，可看到我的表情后，瞬间清醒。怎么啦？我没有说话，只是把镜头转向卫生间门。有人进来了。男友脸色瞬间变了。你现在在哪？卫生间。门锁了吗？锁了。他明显松了一口气。好，你先别动。报警了吗？男友盯着屏幕里的我，声音轻柔。没事，宝宝，你现在是安全的，你别怕，我现在就赶过去，不会有事的。听到这句话，我紧绷的身体终于稍微放松了一些。是啊，门锁了，警察马上就来，那个人不可能进来。我甚至开始庆幸，幸好自己第一时间躲进了卫生间。可就在这时，视频里的男友突然停住了，他的表情一点点变得僵硬，像是看到了什么极其恐怖的东西。宝宝，他的声音突然变了，你现在马上出去。我愣住，什么？出去？他第一次用近乎嘶吼的声音对我喊，马上离开卫生间。我整个人僵在原地。为什么？男友没有回答，他只是死死盯着手机屏幕，嘴唇发白。你听我的，不要抬头，现在立刻出去。我的呼吸停了一瞬，可是外面有人啊，秦玉，你到底怎么了？电话那头沉默了2秒，然后他说了一句让我浑身冰冷的话，那个人不在外面。我的大脑瞬间一片空白，想到什么，我颤抖着手放大我自己的画面，脸色在一瞬间变得惨白。通过视频画面，我看到了卫生间天花板不知何时开了一道缝，一双眼睛正安静地望着我。15，几乎没有任何犹豫，我猛地推开卫生间的门，跌跌撞撞冲了出去。就在我冲出去的瞬间，砰，头顶传来一声巨响，卫生间的天花板轰然裂开。被发现了呢！一个黑影从那个洞口猛地跳了下来，重重落在地上，我浑身的血液都要凝固了，脑海里只有一个念头：出去，必须出去，只要离开这个房间，我就安全了。我冲向大门，手颤抖着去拧门把手，可就在我的手碰到门把的一瞬间，一只冰冷的手猛地从身后伸了过来，死死扣住了我的手腕。你要去哪儿？男人低沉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，我的身体瞬间僵住。怎么会这么快？我缓缓转过头，下一秒，整个人如坠冰窟。抓住我的人不是天花板里的那个男人，而是那个本该已经被送去精神病院的男人。他不知道什么时候站在了这里，所以客厅里的那个人是他。他的眼睛通红，脸上带着诡异的笑。他们不让我找你，还把我关了起来，我找了你好久。他嘶哑声音竟然带上一丝委屈。我拼命挣扎，放开我，可男人的力气大得可怕，我的手腕痛得像是要被捏碎。我绝望地看向大门，原来从一开始就不是一个人，是2个人，2个不同的人在同一段时间里窥视着我的生活。现在他们竟然聚在了一起，我还有活着的希望吗？没有人回答，我满眼绝望。天花板上的男人缓缓走近，他的目光落在抓着我的男人身上。下一秒，他拔高了声音：你凭什么碰他？空气安静了1秒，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男人突然冲了上来，
一拳狠狠砸在另一个男人脸上，砰！那个男人踉跄后退，撞翻了旁边的柜子，两个人瞬间扭打在一起。趁着两人纠缠在一起的瞬间，我猛地回过神，逃！这是唯一的机会。我用尽全身力气冲向大门，潮湿的空气扑面而来，我跌跌撞撞冲出去，救命！我几乎是用尽全身力气喊出来，救命啊！身后的房间里传来一声怒吼，别跑！我不敢回头，拼命往楼下跑，不知道跑了多久。就在我以为自己又要被抓住的时候，刺眼的灯光突然照进楼道，警察，别动！几名警察冲上楼梯，手电筒的光瞬间照亮整个走廊，我腿一软，直接跌坐在地，终于获救了。16，刺耳的警笛声终于在楼下响起，警察！里面的人放下武器，伴随着一阵急促的脚步声，数名警察冲进了楼道，而屋内两个人已经打得近乎疯狂。那个本该被送往精神病院的男人，像发了疯一样死死掐着另一个人的脖子。他是我的！他双眼猩红，嘴里不断重复着这一句话。而那个从天花板跳下来的男人也早已满脸是血，他的脸上不知道什么时候戴着一张薄薄的人皮面具。刚才的厮打中，面具已经被撕开了一半。警察破门而入时，两人仍死死缠在一起。住手！几名警察迅速扑了上去。就在控制住二人的瞬间，那张沾满鲜血的面具终于彻底脱落。我下意识望过去，下一秒，整个人如遭雷击。怎么会是他？17，我难以置信地看着那张熟悉的脸，那个会提醒我注意安全，说有问题随时联系的男人，那个总是笑呵呵喊我李小姐，在听说我的遭遇后好心便宜了我1000块的人，竟然是他。他抬起头看见我后，居然笑了，那笑容和我无数次噩梦里见过的一模一样。此刻我终于确信，那个一直躲在我的房间，在我睡着后与我同床共枕的人正是他。18，后来警方花了整整1周时间，才彻底查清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原来整栋楼的产权有一半都掌握在房东手里。我租住的房子旁边还有一套长期空置的房间，警方在那套房里发现了大量我的照片，有我下班回家的，有我洗完头站在阳台吹头发的，还有我睡着时的照片。每一张照片的背后还有日期，最早的一张竟然是在我搬进来的第3天。技术人员拆开2间房共用的卫生间吊顶后，所有人都沉默了。2间卫生间之间本该是一堵完整的隔墙，可墙体上却被人凿出了一个仅容一人通过的洞口，外面又重新封上木板，贴好防水层，再装上吊顶。从卫生间里看过去，根本发现不了任何异常，而那个洞口正好连通着2间房的天花板夹层。房东就是从隔壁房间钻进夹层，再顺着洞口爬进我的卫生间上方。白天他躲在狭窄逼仄的吊顶里，夜深人静后再悄悄进入我的房间，所以门口监控永远拍不到第2个人，因为他根本没走过正门。警方还在隔壁房间搜出了大量食物包装、矿泉水瓶、夜视望远镜以及监听设备，甚至还有一本厚厚的笔记，第1页写着我的名字，字迹工整的近乎偏执，后面的每一页都记录着我的生活。6点17日，他今天下班很晚，一定是累到了。我帮他整理了床单，他没有发现，有些失望。6点30日，他今天哭了，真想抱抱他，可他会害怕，还是算了。7点05日，今天他梦里喊了男朋友的名字，好生气。7点25日，今天我陪他睡了一整晚，他翻身的时候抱住了我的胳膊，他终于开始依赖我了。7点27日，他不知道，每天晚上我都在看着他，他睡着的样子好可爱，我们会一直在一起。我看到这里，胃里一阵翻涌，冲进卫生间吐了很久。至于老太太的死，警方后续调查也有了结果，她并不是意外坠楼。房东发现老太太在小区散布谣言脱粪，导致我被迫产生搬家的想法后，便认为是老太太毁掉了我们平静的生活。为了阻止我离开，他选择了铤而走险。那天凌晨，他尾随老太太来到楼梯间，将她推下楼，伪造成意外坠落。他以为只要老太太消失，我就不会搬走，我们就会一直在一起。19，案件最终重新定性，房东因涉嫌故意杀人、非法侵入住宅、非法偷拍、侵犯隐私等多项罪名，被依法提起公诉，而另一名男子则因非法侵入住宅、故意伤害等罪名，被移送专门医疗机构依法处置。一切尘埃落定。庭审结束后1周，我接到了负责案件的王警官打来的电话，他先是例行公事的告知了判决结果，然后顿了顿，语气变得有些犹豫。李女士，有件事，我觉得还是应该让你知道。周瑞托人带了一句话给你。什么？他说我从来不打呼噜。20，我最终选择辞去了这座城市的工作，拖着行李坐上了开往南邮所在城市的高铁。列车启动时，我望着窗外不断后退的站台，长长的舒了一口气。男友握住我的手，目光灼热。我们终于可以永远在一起了。我点点头，靠在他的肩上，阳光透过车窗落在我们身上，噩梦终于结束了。就在这时，手机突然震了一下，一条陌生短信发了进来。我低头看去，只有5个字：宝宝，你好香啊。